花10分钟来做热带小鱼挂件吧，太可爱了。环形起针6个短针，线头拉紧引拔，立起立针钩第2圈，1个短针1个加针，一共重复3组。引拔第3圈，1个短针1个加针1个短针，一共重复3组。第4圈3个短针1个加针，一共重复3组。最后一针换线，第5圈2个短针1个加针2个短针，一共重复3组。第6圈换线5个短针1个加针，一共重复3组。第7圈换线3个短针1个加针3个短针，一共重复3组。第8圈到第9圈换线24个短针，第10圈对折钩12个短针，断线，鱼尾从第5针入针，同一个针目里钩3个辫子针1个长针，下一针钩1个长针加针，下一针钩1个长针加针，下一针同一针目里钩1个长针3个辫子针引拔，断线，鱼鳍环形起针3个辫子针，圈里钩3个长针，再钩3个辫子针引拔，拉紧线头断线。组装啦！完成了。